好，我们看这题计算，这个分数里面，分母等于2536的平方减7608，分子等于2536的3次方减5乘以2536的平方，再加6乘以2536，那这样算出来到底会等于多少？好，同学注意这一题，像这样的题目不是要考你的计算能力，好，不是说把2536的平方乘开，3次方也乘开去算。这一题我们运用的是因式分解的概念，把这个2536啊，你先看成一个符号，因为它在分子跟分母啊都一直出现这个数字，所以我们现在令 S 就等于2536。好，注意这题的方法，我们把2536啊看成符号，现在只要是2536的地方都用 S 带进来，那原本这式子呢可以写成分子现在变成 S3 次方减 5S 平方加 6S， 分母的部分注意一下后面这个7608，这个数字其实就是2536的3倍，所以分母可以写成 S 平方减 3S。 好，分子分母啊都变成 S 的多项式，那分子的部分我们可以先提出一个 S 嘛，有公因式先提出来。好， S 乘上括号 S 平方减 5S 加6，分母的部分也可以先提出一个 S 再乘上括号 S 减3，那分子分母 S 呢就先约掉啦。好，那这边 S 平方减 5S 加6还可以再分解，再分解成括号 S 减3乘上括号 S 减2，这样一来 S 减3又约掉，所以这个式子呢最后啊变成 S 减2。那么现在啊这个 S 可以用2536啊再带回来。好，所以这整个式子算出来其实只有等于2536再减2，答案就是2534。好，同学要注意这一题的方法。